思雨，你有没有做过任何的事情或者选择你会后悔的？现在想起来，其实这个可能要回说到我的国中时期，因为我现在想到后悔的事情，就是我国中的时候看着我的同群的姐妹朋友在霸凌别人，可是我是旁观者，但我完全不敢就是介入跟出声，我觉得算了，我不要惹事好了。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你知道国中的友情是很重要，你会怕你介入，哎，不要不要，但是你可能会被排挤，然后对，所以你会想，好，那算了，我就当好好当乖学生，然后不要惹事。但长大后，你就觉得，哎，霸凌这个议题，其实如果回到那个时候，我会不会介入的时候，会让这些人的人生可能改变，或是没有阴影。好，大家好，我是熊仁谦，我是林思雨，欢迎收看《快乐大学》的熊宇宙计划，从时事看到快乐的哲学，那一定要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哦。可惜我们刚刚那个话题，就是也回到每一个人的人生当中，一定会有做过很后悔的事情，但是你没有办法改变，然后你可能会常常就是在心里想或什么的。但今天你好像要来教我们怎么样做出，我几乎很少后悔，甚至我刚刚我们在想，我想很久我想不到。而且像你刚刚讲的那个例子里面，我以前就是我读书的时候在印度，然后其实学院也会有霸凌这种事情发生。最主要是人种，因为他们就有很多复杂的人种，那不同的人种他们会成为一个像结社这样。所以比如说可能学院几百人，但是来自于东藏地区的人他们会是一个 group， 然后来自西藏的一个 group， 然后尼泊尔北方的一个 group， 然后就像这样。但唯一没有 group 就是我，因为我是华人。哦，你是一个人啊，你没有一群，对，没有没有，就我。那怎么办？被霸凌？他们想霸凌我，但是被我揍。难怪你没有这种后悔的事情。因为我觉得他们那种人种是那种很剽悍的人种，他们是相信拳头，就是谁的拳头大谁说话大声。所以就是那时候打几次架之后，大家就。你那时候这么壮，可以到去？那我小时候学武术的、啊，所以我知道怎么样把人家打技巧性的。那我在学院的时候打断过三个人的鼻子。那你有后悔吗？没有，我觉得蛮好的。难怪你怎么样都没有后悔，就算你打断人家鼻子，蛮后悔。因为我就想过嘛，我就有点盘算过，想说打断这个鼻子值不值得呢？觉得蛮值得，就打下去了。那他最后呢？没有，那之后就没有人敢动我了。就像这样。重点是我们如何做选择。这还是重点，就是说要如何做出一个事后不太会后悔的选择。对啊，听说你会教我们这个，好难哦，怎么可能？其实我觉得现在有一种主流的一种声音，就在告诉我们说要聆听自己内心的声音，要聆听自己的内心给你的答案。可是很多时候，这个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一般的时候很简单，但是在很多的场景会变得很困难。那我觉得这种场景有两类，一种场景就是我们面对到一些负面的事情，比如说你很想要做自己喜欢做的工作，可是你有经济的现实压力，或者是像你刚刚讲的，你明明觉得这件事情是错的，但是因为人际关系的压力没办法出手，这是一种。那么另外一种是什么呢？就不是在遇到负面的，反而是太正面、太多选择。这个反而是一种我很常遇到，因为我天秤座嘛，大家都说天秤座就永远做不了决定。对对对对对，就是太多选择，到底要 A 呢，还是要 B 呢，还是要 C 呢？但都是好的哦。对，这都是好的，也难。所以这两种场景的情况之下，其实你很多时候就不太有办法知道自己到底哪一个内心的声音才是正确的。而且更重要的事情是在那个时候看起来你每个都想要，或是你想要的有两个，对，或者你怕的有两个，对，然后这时候你就其实不太知道哪一个是正确。所以在我的人生经验中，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点是什么，就是我们其实要反过来去思考这个问题。哲学有一种观点，就是说当我们在看一件事情你看不到它是什么，所以你可以用反向的方式去思考。所以其实一个很重要的方式是，你如果想知道自己要的是什么，你可以用排除法，就是你必须先知道自己不要的是什么。对，然后我这一套我非常常用，在我自己做各式各样的选择的时候我非常常用，然后我发现它非常重要跟非常好用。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会觉得不好会很难去选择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想要的太多了。对，都想要，但好像不会想要去，哎，我不想要。而且这个想要很多时候不一定是你真的你自己想要，很多时候是别人灌输给你。会。比如说你在这个群体中，你跟这一群人相处久了，然后他们一直告诉你要这样要这样要这样。对，这个比较好。然后你慢慢就会把他们的意见以为是你自己的意见。会。对。但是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就会得到很多的想要，可是你根本不知道哪一个是真的。但是当你透过于不想要的删去法去思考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哪一些是我不要的，然后很明显那些都删掉之后，剩下那个就会是你要的东西。会不会最后还是全部都想要？可是不要的东西，我们会很直接的反映出来的。
对啦，就不会选他。举个例子来说，像我在工作的时候，我算是在我的工作圈里面，我算是比较创新派的，好了。我看到传统圈的一些东西跟他们的一些，你要说他们的收获或他们的影响力，嗯，我有时候也会想说我应该要做一些像传统圈那样的事情，嗯，就你的心有时候还是会动摇，你知道吗？就你看到传统圈做的东西的时候，你会觉得说我做创新做的好累哦，我还是做传统比较好，嗯，可是当你在想要的时候，你会有欲望的拉扯嘛，对，可是当你会想到说那好，可是如果我做了这个选择，那我如果我身为传统圈，我就会面对到什么样的压力，我就会面对到什么东西，嗯，然后经过于沉思之后，你就会知道其实传统圈那些东西相比之下，它让我讨厌的程度比较高。OK， 所以我们应该要思考的事情是，我做的那个选择，它的结果让我多讨厌或让我多不舒服，多去想一下这个选择的后面的负面的部分。OK OK， 那你用三去的嘛？假设你有三个选择，然后 A、B、C 里面 ，A、B、C 你都很想要，嗯，但是你要思考的点是，我选了 A 之后的讨厌的东西是什么？ Oh, 我选了 B 之后讨厌的东西是什么？ Oh, 我选了 C 之后程度可以让你就分别出来，然后你就慢慢就会知道说哪一个是你最不讨厌的、嗯，哪一个才是比较接近你想要的。哦、oh, ，那这个我就有点懂，因为其实我在面对我的人生选择，像很常会被问到演戏、主持、唱跳，你最喜欢哪一个？你最想要选哪一个？嗯、但其实当然唱跳我也是一定就是马上排除，没有任何选择的余地。为什么？因为我老了。你看一个29岁的女人在那边唱跳，没有啊？你看起来像19。好，那合理。你看我就会被蒙混，然后我就去唱跳之后就会被笑，我就后悔。我就后悔。对，那但是你看主持跟演戏，其实我两个都喜欢，其实我两个都想要，但硬要我选，我就会去想说，没有，对，主持比较不是我现在想要。如果我选了主持，我可能会被定型，或者是我可能会面对到什么这个东西负面的，好像就会让我比较怕去主持。但是演戏的话、嗯，对，可能会比较难赚到钱，可能要等待什么。但是这个东西的负面我可以承受，嗯，我还是会选择我喜欢演戏。对，所以在做选择的时候，其实应该要思考的事情是他讨厌的点在哪里、嗯。可是这个只是第一步，我觉得第二步很重要的点是在于说，我们在做选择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个很重要的意识，就是你做的每一个选择就会形塑出你这个人，就说你是谁是取决于你做的选择。举个例子来说，像我们刚刚讲的后悔这件事，好，其实我们在做的每一个选择，它最后就会决定我们变成怎么样的。我们就要养成一种意识，就是如果我每一次面对这种事情我都冷漠，我最后就会变成一个冷漠的人，我最后就会变成一个无法发出声音的人。也就是说，我们在做任何的选择的时候，其实背后它都会慢慢让我们变成一个人的样子。所以在做选择的时候，去设立一个，你要说偶像也好，或者说你设立一个目标、一个对象，其实是很重要的。Oh. 因为很多人在做人生选择的时候，往往就会说，比如说我想要成为一个知名的作家，我想要变成一个很会演戏的女艺人、嗯，我想要变成一个东西，但是它是很抽象的。对，我往往会建议的方式是设定一个对象，比如说我想要成为一个很有影响力的作家，我很喜欢有一个作家，以色列的一个历史学家叫哈拉瑞，我非常喜欢他。嗯，所以当我在面对问题的时候，我可能就会想一下说，如果是哈拉瑞，他会怎么做？哦、oh, ，把那个人设定出来，对，那这个时候你就会更明确、okay. 而且它就会产生下一个效应，就是有可能你后来发现其实那个人并不是你那么想要成为的、嗯、很多人他做了选择，他努力了半天之后发现那个生活不是他要的、哦、然后那个失落感会很大，对，但是当你设定一个具体的很活生生的人的目标的时候，你现在就有办法判断那一个是不是我要的生活方式、嗯、我其实有蛮喜欢一个西方的一个也不算饶舌歌手，一个叫大地王子的、嗯、有时候我们会分享他的影片 Prince EA， 他是一个黑人，他的歌没有那么重，但是他用很节奏感的方式去诉说一些他关注的社会议题。Okay. 他之前最有名的是一个，他用一个情景剧，然后他起诉现代教育制度。嗯，他起诉的对象现代教育制度，然后在里面就讲一些他对社会的观察。哦，这种如果这个话可能会是我的 idol。所以其实设立 idol 也蛮重要，因为你会知道你要知道怎么到那里。对，因为有的时候你的目标太抽象的时候，其实你是不知道怎么到的。嗯、就是比如说，当我想说我要成为一个很有影响力的作家，好了。这个超级无敌空泛，对对对对，怎么样叫很有影响力？嗯，什么样的程度叫影响力？影响力是金钱影响力呢，还是人的影响力呢，还是什么？嗯，对。可是当你发现说，哦，我有一个具体的目标，然后你发现他虽然很有人际影响力，可是他很辛苦，而且赚的钱少。这个时候你可能就可以再反思，就是说这是不是我要的？嗯，因为我们很多时候不知道这是不是我要的。第一个原因就是刚刚讲的，我们其实被很多的声音盖住了。第二个是因为我们没有一个具体的对象去模仿跟学习。嗯，对，所以这是两个很重要很重要的步骤，而且其实也要很重要告诉大家是，它只是一个目标，不是要我们变成它，因为不可能我们能够变成这个人。对，可是有一个目标是很重要的，因为你有一个目标，你就知道说，哦，他经历了哪些历程、嗯，那我是不是可以承受这些东西？对对对、嗯。如果你发现说那个历程根本就是你无法忍受，那就算了吧，你就可以认定哦，我真的是适合或不适合，就会很快的觉得，哎，我的选择好像就不会让我有后悔的这个心态出现了。
所以如果有办法，就是说在每次做选择，或者说在面临到重要选择的时候，你都非常的能够承担的话，你最后就会培养出一种勇气，叫做难以劝诫的勇气。想带，好，这是我的新书啊，叫《难以劝诫的勇气》，里面讲的是我的八个重要的人生阶段跟故事。那我写这本书的时候，我24而已，所以我其实在写这本书的时候，我一直都很纠葛，想说，天哪，24岁的人写人生故事，直接冲他笑，想说到底要给几岁的人看这样。但我后来发现，就是说我的人生，因为我的经历跟别人比较不一样，所以我其实想要从书里面带出的就是我的价值观。我看到这个世界不同样的之后，我的框架以及我如何做选择，我如何分析问题，那我觉得这个可能会对大家是有帮助的，特别是我觉得对于很多可能台湾的年轻人会有帮助的原因，是因为我观察我身边的一些很多朋友，他们可能到了一个蛮大的年纪之后才开始要面对自己做选择，在那之前其实大部分的人选择都是家里帮他做好的。对对对对，我听说过一个说法，就是说西方美国一些他们在教育白人的这种教育文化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能力，就是让他们做选择，所以他们可能会在什么好像小孩子7、8岁之后就开始给他们一定的零用钱，但这个零用钱你不能随便花，他会要你达成某几个目标，然后让你去选教育，蛮好，蛮自由意识。所以其实小孩从大概可能国小开始，他们就要开始去努力的去做选择，然后他开始要为自己的选择负责。据说啦，但那个是在很可控的一个范围，就是说它不会太危险。所以我们往往好像都会觉得说某些西方人的教育好像比我们厉害或什么，但我觉得重点不是这个，重点是我们有没有被赋予做选择的能力。所以这算是一个我觉得我自己的生命故事的心得分享。所以会不会就是读者或看完这个影片的人会想说，哇，我的 reference 可以是熊仁谦呢？太恶心了。如果你是的话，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啦。可是他可以设立一个目标，让你们去达到这样子，加油！我可以教你们怎么样，就是什么都不做就水肿，以及做了任何事情还是水肿。没有，我可以教你们小水肿。OK。反正总之呢，新书的实体书《难以劝诫的勇气》在9月5号上市，然后呢，电子书在9月7号就会面世了。我们熊宇宙下次见，拜拜！拜拜，赶快去买书。